今天很开心，因为我老公出差大概六天，所以他都不会在家，所以这几天就是我自己的时间。今天是自己的时间，第二天还蛮开心的。唯一有一个小重点，就是因为他不在，所以皮耶的上厕所早上跟晚上一定都要有一次。皮耶有分离焦虑症，所以我也不会让他在家里太久，所以就是我下完课可能在外面吃个东西，我就要回家了，就是要陪狗狗这样。所以虽然回家皮耶有点暴走，就是他把我垫子咬破了。Oh my god! Oh my god!的吧？这怎么在那边？小姐，你还不忘把零食吃完？为什么？小姐，你这样子不用吃晚餐了。我今天才刚开是新的哎，小姐。笑，你还笑？等一下带你去上厕所。你要去哪？你看呢？我就问。你这样我要怎么？天欸，怎么办？还有三天你可以吗？觉得你好像不行欸，怎么办？好，差不多要休息，明天早上七点要起床。
接哥哥，我们等下去接哥哥回家，好吧？但是我要开车哦，可以吗？在哪？撒娇，等下就出门了。好，休息一下。不要，可爱。真的很可爱耶。这是第一次我先生不在，然后我开车去载他，等一下会到北车，所以我们出发吧。现在比较担心的是我有时候会不小心开太快了一点点，好可怕哦！不，所以其实会没有经验，然后就是要临场反应，所以会有一点小紧张。那跟平常坐在副驾，我其实平常坐在副驾都会看，但还是跟坐在驾驶座会不太一样，就是会不熟悉哪边会怎样，就是有点紧张。你的别不行，很强哎，爹，怎么这么强？也太厉害了吧！我超级害怕。对啊。然后还要被你骂，我跟你说，确定，在那边，三尺才会开出来的、啊，成功啊！要不要我来开？不要。赞啦！怎么那么厉害？超强的！我想说，上海那台车
不会吧？而且我还想说你会，而且我还想说你会开很久。不会啊，蛮快的，没什么车。没车是不是？很强哎、欸！我超紧张的。你这不紧张才怪！你平常每天开到市区，第一次就直接开到市区，然后你看你紧张到你连冷气都忘了。是不是觉得有点热？我帮你带外套，我怕你会冷。啊、谢谢。哇！结果车上有外套。对。哇，你帮我带。啊。还好吗？累。早餐，厉害！还是外地，这样不是会有声音？没关系啊，没关系啊。你在放音乐，我也没关系。没关系什么？没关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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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关系。吃一下这个酱啊！你这酱好喝，真的。嗯。蛮爽的，我觉得这样子好像配昨天的那个饭是很合理的。是的，嗯，对啊，就不用再弄啊，还是不同一个面包吗？同一个，我只是想说一个，做一个有用酱，一个没有用酱给你吃。什么酱？而且它的面包真的蛮好吃的。嗯。很强哎、欸！很强哎、欸！谢谢。超多哎、欸！超多。
贴。怎么这么可爱？